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视频。接上一个视频，我们来看一下这只尼康 Z 口的2470怎么修。这只镜头开机以后有异响，然后机身报镜头故障。其实这个问题我们之前也遇到过粉丝咨询，但是都没有接修，因为这是一个比较新的头，之前没有修过，没有什么经验，一直都很忙，没有时间去研究它。今天刚好门市来了一个这个头，也是这个故障，我们就一块来看一下这个头到底是怎么修。尼康 Z 口的镜头如果是正常使用损坏的，应该都不会有太大的问题。我们先把镜头拆开，拆的结构感觉要比 2470F4 的要简单一些。拆下手动对焦环以后，我们来观察一下，发现镜头有拆过的痕迹，这是修过呀，而且好像还不止一次。继续拆，拆下变焦环，然后拆下外筒。你发现没？这个外筒它是个金属的。我们再来看一下里面的结构，3个金属筒挂着所有的电子设备，然后我们把它们一个一个拆出来。拆下前筒，拆下中组晶片，拆下光圈组，拆下对焦组。到现在这个镜头就被我们已经拆空了，能产生异响的就这3个东西。然后我们把它单独装起来进行测试。我们把主板、卡口和对焦组装好，开机来测试一下。有异响，说明问题就在对焦组上。我们把镜头向上开机，它就没有异响。经过反复测试，确实不响了。然后我们把对焦组给它推到前面，相当于镜头变焦了。然后我们再开机，又有噪音了。这个问题就好办了。你猜到是啥问题了吗？我再把对焦组给它推下来，然后开机测试，异响就没有了。然后我们把对焦组拆下来，我们来观察一下，这个对焦组有2个马达，2条排线控制。变焦以后出现异响，那说明极有可能是这2个排线坏了。尼康镜头的设计还真不太爱坏排线，但是今天这个镜头的故障，咱肯定要先怀疑镜头排线坏了。2条排线在显微镜下观察都有龟裂的痕迹，但是这一条严重一些，所以我们先把它换上试一下。我们把对焦组装好，然后给它推到前面，测试2次，没有出现异响。然后再推到下面，测试也没有异响，说明应该是它坏了。然后我们把光圈组和对焦组装好，我们开机测试，虽然不能成像，但是机器快速通过自检，这个问题应该是好了。看来问题还真出在这条排线上。你以为这就修好了吗？当然不是。我们测试的配件是这位老哥自己带来的镜头。为了所有渠道，这条排线没有单独的，可以做，但是周期特别长。那我们怎么办呢？我找了一个类似的排线，它们的接口数是一样的，所以我们给它换个头。先把有用的2个排线切掉，然后对接好。我们把排线装好，看一下效果。运动的排线在上面，连接过的地方不动，然后我们用树脂胶给它固定好，这样就万无一失了。然后我们全部装好来测试一下。开机以后不再异响，对焦拍照全部正常。我们再变焦试下70端，拍照成像也都正常。行了，就这点问题，有需要修的小伙伴这回可以私信我了。